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来装给一个哥们儿装一台这个3匹的至高空调，但是现在遇到一个难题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我们这个空调它是在这个1楼安装虽然好安装，但是有一个框里边不太好放，框不够宽。等会儿研究哦，看看是怎么个情况。胡师傅马上把这个百叶窗先下掉，它这个百叶窗，这个楼层它这个柜机和挂机全部都放在里边。柜机不太好放，挂机的话可以放。量一下尺寸够不够？97啊！你正好能卡进去，卡不进去，里边还有个水管，你没算嘞。那个水管白色的，你剪去那个水管，我们就放不进去了。我告诉你，像那台美的一样吗？那边有一台美的，就是拿走。不是很轻的啊。有十几斤，10几斤。哦，收啊！说，马上我们从这个外面先穿进去，小哥到里边去接管啊。都是30块钱。慢点，这个管子特别硬，3匹的，要注意点，尽量给顾客这个能省一点是一点。Come on， 来，客，哎，来了，快再来！今天刚才外面还下着小雨，我们等一会儿的方案，这个外机啊，就是这一期的视频，就是告诉大家，在这种空间比较狭窄的这个放不下去的这个地方，怎么样妥善的才能把它放进去？等会儿最后打好了以后，你们就知道了啊。小哥会一步一步的给大家讲这个，像这种楼房，它其实属于是设计不是很合理啊。它框设计的小，你想想，人家买个柜机塞都塞不进去，你这个是不是设计师有问题？至高空调啊，胡师傅正在把这个管子接起来，接管，这个还不错。哎，你手干什么玩意儿？我在拍视频，你这紧叨的。我们现在把管子约一下，它这个是12和16的管子啊，不是10个和16的管子。慢点啊。管子特别硬，还好它这个粗的有这个弹簧管还不错。行，两把扳手啊，必须要用2把扳手。把这个粗的有弹簧管，随便取哦。哎呀，这胡师傅10几年老技术都不行啊。紧这个必须要用2把扳手哦，1把扳手搞不定，1把扳手你把管子走瘪了也没用。是。加油，使劲儿！到底是我用的是内劲，哎呦，内功，哎呦，那个，好，把线接起来，包起来，等会儿要包一下，要不然有水。我用的是暗劲，内功。你裹的啥东西啊？裹的棉布啊？对，防水的棉布，哎，这种比扎带好 ，beautiful。有个防水保温都可以。有个粉丝就喜欢听小哥和胡师傅讲 beautiful。不过讲实话，这个排线蛮乱的，全是乱七八糟的，也不整理好。马上我们开始打支架啊，教你们一下怎么打。你像它这样正着放，不是放不进去吗？我们准备这样斜着放啊，不是斜着放，就侧着放，打侧面支架。然后我们到时候这个百叶窗不装，因为要不然你装也装不上去，这样的话散热也更好，知道吧？打！你看胡师傅每次打，你嘴翘那么高干什么玩意儿？你那嘴一翘，感觉似曾相识那种感觉。我今天我们刘哥哥不在，来了个朱哥哥啊。朱哥哥比较时尚，还染了个黄毛。你看胡师傅这个雷神之锤。看，我们把这个膨胀螺丝打进去以后，你看我们这个屁股上面就直接有这个，就可以旋转跳跃，你闭着眼敲一敲，哎 ，OK， 下一个，这个是在1楼啊，有院子还不错，顾客种了好多菜，等会儿把点菜回家吃。我们在打支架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个底角量好，那就是它这个眼到那个眼的距离。就是支架的距离，所以我们要量打支架要用到水平尺啊，打水平好看，打的歪七八扭的不行。管子约好了没？约好了。你不把头子先做一下吗？等会。好，行，那就上外机。这个没关系，铁断它也行。我把它放到底下也行。铁断它看看里面是不是新鲜。好了，上。
猪哥哥好了没？猪哥哥，好了就上了啊！你看这个外机多肥，哇，比胡师傅肥多了。看我猪哥哥笑的多灿烂，这个贵。我们正在上这个底角螺丝啊，你看跟这个上面这个多小，你看下面这个，我的个乖，这么肥又这么大，要不然放不进去，只能这样侧面放，行不行啊？啊？不行的。哎，旋转出来没？旋转木木。要把这个头子下下来，重新做头子呢。这个地方，那个地方要割掉一点。胡师傅哟，胡师傅做的怎么样？那比原厂都好。哎呦我，原厂也不哎呦我猪哥哥都笑了，你还在那吹啊？不是吹的，这个光滑都还得了。好，马上接起来。一点毛。这是定频22制冷剂的至高空调啊。接，这管子比较硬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头子喷一下，预防它里边有灰尘。哎，就没接之前把那个头子喷一下。有灰吗？有灰，肯定有灰，多多少少。喷干净就行了。不是，这硬。啥情况？它一般是。啊？这硬。没有弹簧管啊？你说为什么它里边有，外面没有呢？啊？不，这个拿着。别掉，拿着手。小的也重做啊？是的。是。要重做，它里头有灰。胡师傅追求这个精益求精啊，这一点做得非常不错啊，很有职业道德啊，值得点赞啊。低调。哎呀，你还低调？我看你一点都不低调，你适合夹包摆 pose， 啥东西？你看胡师傅一个人做头子，我们3个人为他服务啊，有我这猪哥哥，还有我这大哥客户啊，都给胡师傅服务。你这个来这边，哎来了，你看，这服务到位啊。绝对给你当那个，我们当下手绝对是刚刚的。哦，好。我们马上开始排空气啊，2根管子都先把它接上去。我们现在把小的管子把它紧紧啊，粗的没有紧。好，马上把这个小的打开，就会有氟利昂出来。只有定频22制冷剂的才可以这样操作啊，其他制冷剂型号必须抽真空啊。这样的话，粗管子它就会有空气出来，知道吧？有空气出来。粗的这个必须要用2把扳手啊，这细管子你可以轻轻一带就能带进。好，把它紧起来。好嘞。上！哎呀，哎呀，好了，把2个阀门都开到底，制冷剂循环就可以了啊。空调我们正在试机啊，这个至高空调还是不错的。别插了，差不多就行了。修多少啊，胡师傅？1半。1半。加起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机械的整体造型是怎么装的啊？这个空调就是这样的，它本来是应该横向装的，但是因为它这个框框不够宽啊，不够宽的话，我们只能这样纵向装啊。这样的话也是可以的。然后我们百叶窗就不上了，这样散热的话会更好。像它上面那一台的话，就是那样装的，因为它那台是个挂机，所以空间够。正在添加制冷剂啊。因为它这个瓶子压力太热了，不太低了，因为氟利昂它也是冷的，所以我们搞点开水给它泡澡，泡个澡就 OK 了，压力就上来了。这种定频空调我们充制冷剂，天气不够热的话，我们内机开制热，然后外机把四通阀拔掉就可以了，拔掉它就外机就变成制冷模式了。哎，那表怎么睡了？早就睡了，你还不买一个？你也太抠了。这样厉害，你买啊？就你压岁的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我压岁的？你自己压岁的。什么都是这乱放。四通阀插进了，插进我们看一下制热压力有多少啊？看一下这个，等会儿，现在正在上升。像今天这个天气的话，我们制热的压力的话，能达到20、23就可以了啊，就是制热的压力能达到20、23就可以了。今天还是你说冷吧，也还行，反正不像冬天那么冻人了啊。冬天那是美丽动人，它这个压力呢，它是天气越热压力越高，天气越冷压力越低，知道吧？就这么个情况。
空调效果非常 You are beautiful 啊，压力加到了23，不到23，22多点。制热效果非常的好，顾客非常的满意。然后我们这个3位帅哥呢，今天的视频也就到了这里了啊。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